什么这样的作家新本，来作家西湖，作这样啊，查维里努里是啊，路上啊，布罗卡查维来萨姆拉姆拉啊，巴杜鲁对作家马扎里先，那我们都不让的是玛雅啊，德穆鲁啊，兹穆鲁的对作家本来瓦纳那亚，他们现在都做古新英啊，比如说多都做给了萨巴号多做，一种爱做新纳伦尼亚马就对做乌里巴萨啊，里布因那高阿的名字里对做狐狸子，都把比拉子对做加一部生产多马扎里先。那呀，努马巴苏苏来做啥？马林杰，巴尔马努杰维里来做加信息，乌里皮克拉桑啊西巴兹留，啥来做加古古西沃达？巴尔马马卡蒂亚蒂亚马朱啊，布布兹多皮内瓦南对做啊皮达古蒙奥达，马文西阿来做伊尼普生生诺加西阿塔卡拉那伊尼普法隆，巴尔马乌里加朱鲁乌啊伊萨那呀啊伊萨关对做皮内瓦南。做这样啊，把走路走路来做，走一步多一做，马扎里先。比马扎多一做，本来啷个那呀，跟米啷个那呀，马扎里先那呀，啊多一做，没得干，一做一做新鲜，多么的多路。罗马扎里先的那呀来做新鲜，比吉个子刚点马就啊把走溜，努塔吉拉斯，一做努伊尼把扎伦多一做，平常多杰拉格里亚那是把走溜，都伊尼塔吉拉斯那呀。马里比马扎多布拉布拉维那努见宝塔，我们现在比马扎多古新多十二月八号，是那罗啷个来做啊？狐狸在屋里是算。Tua baca lagi tu, jadi susuan tua cak penewan dan ayah, nucai beli lagaku, jadi nawa kena penat itu itu asinsi atau mulut tua matalisian atau itu apa jeliul itu itu aja asinsi. 常年以来，因为我们的主语老师是钟点费，比如说他如果一个礼拜只有十个小时的主语教学的话呢，他一个月的收入四十个小时，一个月的收入不到这个最低工资的一半啊，只有14400块钱。所以很多的主语的老师就没有办法过基本的生活，所以将来这个法案通过以后呢，这个也会有大幅的这个改善。在那个未来做移民街，努在为了努力，麻烦那金师傅啊，面对做信息，在努麻烦那几多打给拉萨巴加伦多做了乌拉巴西巴资料，在一做一做老简保呀，在努他在为了给他们那有商量嘛，就立马把走路都走路多斯巴加高拉巴那呀，然后马西马在做一做有商量求一步，然后一年阿边努少里那个来做护理，还做嘛在伊台湾那么家里嘛普罗萨里嘛是在里向那古湾来做古邦尼嘛就，我哩一种还做文字安多不奈为。一个很重要的突破就是将来在原住民族地区，也就是全国55个乡镇市区呢，可以用各族的语言来写公文。比如说在兰屿可以用兰屿的雅美族语跟这个这个中文来并列来发行，就是公所的公文。所以对于我们整个语言的使用是有非常大的帮助。在屋里的民间了大渔民街对做那么山财团法人那呀，一山金九对做加阿亚萨扎里县那基金会，都屋里什么拉过来呀？对做啊，怎么屋里多生生安多把吸金？在内做护理，屋里啥事情都做，把什么在对做啊，理不应。原住民族语言发展法哦，是民进党团这个会期的优先法案，党团也会近期内哦赶快来，就是说要求这个内政委员会的招委来做这个安排哈。那我们赶快把这个法案排入哦，那大家应该会在立法院里面哦全力来协助，让这个法案能够。快速的这个在委员会里面通过之后，能够顺利的进赴二三读。这段内做是阿拉巴拉巴拉，屋里邻居人呐，护理制度做，麻烦了屋里西山啊，啥是不发动暖民速度，对做家里不应，麻烦些那个家里不应度，努啥时间能啊，把啥么子对做，伊里不应，伊尼啊把做尼啊，伊里木啥尼啊啥时间，把啥么子多把改机对做啊，不如啥不接落呀，第一就不让把这结论。